那白天也就睡觉，所以呢，我都觉得白天睡觉了都没有什么素材可以拍，就很少拍视频了。来聊一下现在目前的处境吧。我干这个铁路1里外算了一下，也差不多快有七八年了吧。这转眼虽然入这行7、8年，但收入也不是很高，在这个行业都感觉遇到瓶颈了。干这行虽然饿不死，但也发不了财。这个工资不高也不低，然后像我们上部工也就7500左右，下部工是5500、6000左右，基本上是这个中价吧。所以干这个行业干久了，感觉到现在的这个收入明显没有涨，这都好多年了。上部工工资一直就7500、8000是这个样子。有时候还要看那个接的活看的咋样，活好一点啊，然后工资稍微要高一点，也就是9000块钱一个月吧。这几年工资一直普遍7500还是比较多的。现在我们这活基本上也就是私人承包的，很多老板开出的价格基本上就是7500到8000左右，反正不会很高了。但很多人没干过这个行业，就觉得我们这个行业是吧，工资还是可以的。其实干我们这个行业也属于包围行业，因为上部工需要上杆，需要高空作业，就面临着一个高空坠落的风险。人干活这一辈子也说不好，说白要注意安全，要注意小心。我有好几个同事，人有高空坠落的，也有触电身亡的，所以我一直在想，我离开铁路，我还会干什么工作？我感觉我人生就一片空白，啥也不会。进厂打螺丝那是不可能的。这几年疫情，然后慢慢影响所有很多企业，教育不是很好。进厂打螺丝要求的也严格了，还要年轻的，还要能熬夜的。现在进厂打螺丝工资也不是很高，加个班还要加班，12个小时才能拿个5000块钱。反正就目前中国这种物价消费，5000块钱现在都养活不了一个家庭。6000块钱如果没有房贷没有车贷还好一点，我有房贷有车贷的话，6000块钱真的很难支撑一个家庭。所以我一直在想，我离开铁路，我什么都不会了，感觉没有一技之长啊。除了会干一个铁路，说白了，这铁路这个活也不是什么技术活，只要稍微干个1、2年，然后就出来了，工资都能拿到7500。当没干过的人刚入这行，工资肯定是有点低的。人都是一样，从一个行业跳到另一个行业，刚开始做都是小白，那工资不会很高的，除非你学出来之后当了师傅，然后你工资就会慢慢起来了。哪一个行业都是，天下没有免费的午餐。当你不会的情况下入到这一行，哪个老板也不傻，不会给你开着高薪，然后聘请一个什么都不会的人来干活。所以啊，我现在很茫然啊，就感觉离开这个铁路啊，感觉到什么都不会啊，没有技术，除了会干个铁路，其他的都不会干。所以呢，一直
是不是该考虑再重新学个花点钱到哪里去学个技术，然后转一个行业，是吧？人家都说艺多不压身，多学点技术，是吧？这个行业干不了就换个行业再干，反正不会饿死人。这几年国内经济大萧条啊，各行各业都很困难，生意也不好做，尤其像我们这种底层的人，是吧？挣钱更困难，拿个月薪上万的都少之又少，熬出来的。你只能成为师傅以后，在这个行业做久了，你才能拿到这个工资。现在国内只要是在基层做的，工资都不会太高，能拿1万的已经属于高薪了。所以在我们这儿看来，一个7500一个月，也不是什么多好的工作，但至少也饿不死人吧。7500已经无法满足我的生活需要，感觉7500已经不够花，感觉一年忙活一年，总感觉存不到钱，天天在忙，家庭也没有顾好，在外面钱也没挣到，所以现在也很矛盾，很纠结。这次到这里来，这个活儿还能干到7、8月份，他们说的。这个活儿太杂了，来的时候说是干一个星期7天，然后干4天，能休个3天。结果现在来了之后完全都没有实现。没实现不说，天天要上夜班，有时候还要，除了我们是干接触网，除了干接触网的活，还要帮通讯的、信号的、电务的，还要帮公务的干活，所以干的活的比较多。也就是说，你接触网没有活干了，然后就拉着你去干电务的、信号的、通讯的，这样的活也让我干。我觉得这个7500拿了7500，干这个活就不匹配，干4天休3天的，不是没有，只是说掉到坑里面了。像我们不愿干了你就走呗，走的话到时候工资结算一下就可以回去了，学个技术，以后换个行业。我可能回家呀，我回家收拾东西呢。你们多少走啥？